现在呢，我们来说明呢，使用 Kitten Block 呢来做多台设备连线的说明。那这次的这说明呢，主要是因为呢，我们这个 Kitten Block 呢，可以跟多台不同的这个设备呢来做连线，可能像是 Arduino 啊，或者是 Microbit 的这个设备。那我们主要说明的话呢，这次说明呢，就是为来跟各位呢去示范说，怎么样去做这多台设备的这个连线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先开启这个 Kitten Block。那我们待会呢，先以这个连线的 Microbit 来做示范，所以呢，我们可能需要呢用蓝牙的方式来连线。那蓝牙方式连线的话呢，我们首先先确认呢，我们的这个呢蓝牙这个连线呢是否有连线上，那看确认是否有启用。那确认完启用了之后呢，我们呢先选择这个 Microbit。选择完之后呢，我们就点选这个旁边这个惊叹号。点选惊叹号之后呢，旁边呢有这个窟窿的这个选项，我们就可以点选下去。点选下去之后呢，左方这边呢就会有出现两个这个 Microbit 的这个设备。那这两个呢，那就是它有不同颜色，就代表这是两台是不同的设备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两台这个图块呢，就来控制两台的这个 Microbit。那假设我要对其中一台连线呢，我们就只要点选了这个旁边这个惊叹号，那我们就选择这个我们连线连线清单呢，去找出我们所需要这个连线的这个对应的这个装置。那我们如果连线上的时候，这边的这个绿色勾勾就是开启的。那我们第二台的话也是一样，选择这个连线的设备，那这样的话呢，这样的这两台这个勾勾都勾起来，代表我们这两台的 Microbit 都有连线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这样一次呢，借由这个中间的程式编曲区域呢，来控制这个两台这个 Microbit 的设备。那如果要断线的话呢，一样在这边勾勾点一下，我们就可以中断连线，或这边就可以呢把它做中断。那如果说要删除这个多余的设备的话呢，我们选择第二个的话呢，点击之后呢，这边的这个 Delete 呢就可以将这个设备给删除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以此类推呢，我们就可以完成了多台的这个设备的这个连线及控制。那以上呢就是我们这次的这个说明与介绍。